点进来的快手朋友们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福田五星三立方七轮车，整车全新，22马力，带高低速，电启动，采用大功率分体泵，加装防溢阀，可防止粪便吸冒。三方罐体，自带10米吸粪管，后置液位显示镜，叠阀放粪口。加装2级防护，油气分离和水气分离，防止粪便吸冒到泵。需要同款车型的，到主页微来找我吧。